好，同学们，我们下面呢接着来看啊，古罗马啊，也是古文明啊，最后一个文明，古代罗马文明，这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内容啊。它比古希腊晚一点啊，它的历史比古希腊文明还要长啊。那么关于这个文明呢，我们怎么样来掌握它啊？我们首先要了解它宏观的这样一个框架啊，就像刚才我们学习希腊文明一样啊。那么古罗马文明实际上它也分为两个大的时期，第一个时期是叫共和时代，所以也叫罗马共和国，也可以叫共和文明。第二个时期呢，是它进入帝国之后，所以呢，第二个时期我们也叫罗马帝国文明，也叫罗马帝国，罗马的文明实际上就是这两个时期，或者说这两个阶段，都可以。那么我们就按照这样一个先后的两个阶段，我们来学习古罗马的文明。首先我们看一下共和时代罗马文明的情况，那就要追溯了它共和制度是怎么建立的。罗马共和制度呢，也可以追溯到原始时代。那么原始时代罗马呢叫什么呢？叫王政时代，就原始社会的后期，时间大概是公元前八世纪到公元前六世纪八到六世纪。而这个时候我们说希腊已经进入了什么呢？国家阶段所以罗马的文明要比希腊文明要晚那么王政时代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呢？同学们主要是先要知道意大利半岛的自然环境和它的居民要了解一下最好对照我们的地图看一下意大利半岛是一个什么情况它的自然的地理状况，因为这里头有文明的发祥地在意大利这个文明起来之前，它的半岛实际上也有很多本土的土著居民。这土著居民哪来的呢？有的时候来自于非洲，有的时候是来自于亚洲比如说之前建立过一个这个伊达纳里亚文明他们里头就有一些土著人有的叫伊达纳里亚人，有的说是从小亚细亚来的。在之前呢，还有一个利古里亚人，有的说是来自非洲的这些呢都是一个大致的一个考证考证。那么现在意大利人是属于拉丁人，这个大家都知道那么后来呢，他们呢才呢来了拉丁人后来才来了拉丁人。拉丁人是来自于北部山区，说是然后他们呢才建立了呢罗马城，建立了罗马城那么在拉丁人来的时候呢，这些土著的居民就是来自于亚洲的这些意大利亚人还有利古里亚人，都在印度都在意大利建立了他们自己的城市国家，曾经都有都有。那么另外呢，意大利还有一个最南部有一个西西里岛这个大家都知道，这个呢叫南意大利。南意大利呢主要是受到希腊人的影响，希腊人在这个地方进行统治，建立了很多的这个城市国家，所以那个地方是属于希腊人的天下。当时主要是在意大利半岛上呢他们是有土著居民和拉丁人逐渐入侵，拉丁入侵主要是在呢台伯河这一带，最后建立了罗马，它属于中部地区中部地区就罗马城起源。罗马城建立的时候呢他们就进入了原始制的末期就进入了王政时代。王政时代就是先后他有七个王，其实就是部落首领来统治。在第六个王的时候这第六个王就叫塞尔维乌斯，进行过改革进行过改革那么这个王呢按照这个七个王的顺序，也有人把它分为王政前期和王政后期前期是一个什么情况，后期又是一个什么情况，这是同学们呢要了解了解清楚。重点是塞尔维乌斯王进行的改革，他进行了哪些方面的改革大家一致认为塞尔维乌斯王的改革奠定了意大利进入奴隶制共和国的基础总之呢
到了第七个王的时候呢，因为暴政呢就被这个士族人民推翻，然后呢就不要王，就建立了呢集体领导的机构，这个机构呢，比如说就有了执政官，还有元老院，公民大会，库里亚大会。那么这些呢是在原始制度有的机构，现在呢过渡到国家，由他们来掌管这个国家的权力，最后就进入了共和制阶段，时间是公元前509年，所以罗马共和国就这样建立了。共和国产生之后呢，我们又可以把它分成两个阶段，早期和后期。早期罗马呢，那个时候是刚刚跨入国家的阶段刚刚跨入国家的阶段，公元前六到公元前三世纪，这是早期。后期呢是公元前三世纪到公元前29年，也有说27年，就是五大维称帝这是后期，公元前三世纪到五大维称帝这段时期后期。那么在早期或者说前期呢也就是初期呢这个罗马他们呢这个发展情况怎么样呢这里重点首先大家要掌握，就是在进入初期的时候，就他为什么会建立共和制也跟希腊有相似的情况，就是也是平民反对贵族，士族平民反贵族的斗争促使了他的国家的建立。因为这个贵族因为贵族不断的剥削掠夺平民，剥夺他们的土地，把他们沦为债务奴隶也是这种情况，所以呢平民不断的起来反抗。不过呢这里的平民反抗他采取一个特殊的方法，就是呢他们呢和平的方法，非暴力的方法他们就逃跑，撤离罗马城。一撤离平民占大多数，贵族就没有人给他们当兵给他们劳动，于是遭到外族入侵就陷入危险之中。所以贵族在平民的这种反抗下，就不得不呢妥协，一次一次的妥协，一次次就改革，也是呢通过改革的方式通过了一系列的改革。那么通过呢一次一次的改革然后呢来建立国家的机构，比如说设立了一系列的职官，官职最重要的就是保民官怎么样来保护平民的利益不受贵族的侵害。同时呢设立法治颁布法律，不能够按照贵族的随心所欲的去呢判案去勒索平民。在这之前呢这个原始制时代贵族都是按照习惯法来判案，他们按照他们定的习惯，也没有个成文法典。那么现在通过平民的反抗颁布了一系列成文法典比如说最早的十二铜表法，后来还有比特流法。所以罗马的法律是非常健全，我们现在看到的很多的这个西方的法典包括近代的拿破仑法典是怎么来的，可以说追溯到罗马就是从这里来的。所以大家特别要注意罗马的法律的这样一个建立它的历史除了这个法治呢，还有就是一些平民的官员、保民官还有执政官的一些改革，最有名的比如说里希尼随克斯图的改革那么这里呢就是提高保民官的权力和地位，提高公民大会的权力和地位，通过法治呢来完善这个国家的这种法律体制。这一系列改革导致了罗马共和国的成立完善那么这些机构到底有哪些机构，他们的职能是怎样确立的，有哪些重要的官员，平民有什么样的权利这是同学们呢要重点看书看我们的教材，要好好的去呢弄清楚掌握这是他民主制度的一个重要的内容而且大家还可以把它跟
古代的希腊啊这样一种啊民主制度，当然是以雅典为代表，进行一些比较啊，看看他们到底有什么相同的地方，还有哪些不同的地方。同样是民主，这两个啊国家的民主是啊有很多不同的啊。总之呢，通过这个改革，共和制确立起来啊，那么国家也就稳定了，矛盾啊缓解，经济发展，国家就稳定啊，稳定呢，那么这个时候罗马共和制就开始向外进行扩张。哎，我们来看一下啊，他们的扩张呢，就是呢啊，进入了后期，就公元前三世纪开始就向扩张，对外进行扩张，就进入后期共和国，这个是比较重要。那么他们是怎么扩张，向哪些地方扩张？我们说它是一个意大利，是个半岛，那么首先它要把半岛统一起来，所以呢就在意大利半岛上进行扩张啊。因为这个罗马共和国是以罗马城为中心，主要在中部地区，那么它下一步的扩张就是把北部兼并了，同时把意大利半岛南部兼并了，然后呢再进入西西里岛，控制西西里啊，然后呢就向地中海上扩张。地中海上呢啊扩张，当时控制地中海的有一个很强大的国家叫啊迦太基，于是就跟迦太基发生了战争，这个是很有名的，叫布利战争，同学们要去掌握。一共有三次，其中最重要是第二次啊，是怎么打的啊，也是经历了啊非常艰苦的战争啊，罗马啊本土都遭到入侵啊，最后呢啊罗马还是获得了胜利啊，打败了迦太基，控制了地中海之后，罗马就向呢啊小亚细亚半岛向西亚扩张，最后把这个地方征服了。征服之后啊，又朝北非，最后又把北非啊沿着北非埃及一直朝西，整个北非又征服了。所以罗马啊共和国后期实际上它已经成了一个帝国的这样一个啊区域啊，面积非常的辽阔啊。具体的征服的情况呢，同学们看书，一定要看书掌握啊。这么大的区域罗马怎么来管理啊，他就发明了一种制度叫行省制度啊，同学们注意行省制啊。那么什么是行省啊？行省就是委托一个长老一个长官啊，罗马啊共和国最高的啊权力机构叫元老院，他委托一个行政长官到这个地方去进行管理，把它划成一个行省，一个省啊。那么这个长官后来就啊叫总督，所以呢总督和行省这样一种啊制度呢是来自于罗马啊，罗马共和国啊。那么关于行省制的具体有哪些行省啊，同学们看书掌握，这里我们就啊不再一一说。总之这个行省啊啊是啊很重要的啊，很重要啊。总督的权力也非常大啊，很多的执政官就当了总督，于是呢在这个地方他有裁权、行政权、司法权，还有什么呢啊，还有军事权，所以最后就拥兵自重，哎，总督就开始崛起，个人独裁就开始出现，于是罗马的社会的关系、阶级关系就发生了变化，啊，我们简单看一下社会经济结构和阶级关系的变化，啊，这个变化呢，啊，首先呢，啊，就是呢，啊，我们说奴隶主阶层的内部。啊，内部阶级关系发生变化啊，一个是呢拥有大量土地、掌握军事权力的这种啊元老贵族啊，权势持续扩大啊，持续扩大。另一方面呢啊，一些中小的奴隶主在这个征服过程中也发财，他们呢啊战争结束之后还经营工商业，哎，所以呢就兴起了一个中小奴隶主阶层，叫骑士阶层，号称骑士是怎么来的呢，是来自于他早期罗马这个
奴隶共和制初期啊，这个骑士阶层的兴起，是他早期由这个氏族阶段向啊奴隶制国家过渡的时候啊，过渡的时候形成的一个等级啊，就是这个氏族贵族，他按照他的这个啊财产啊，把它化成几个等级，他们要出骑兵去给国家征战，所以就叫骑士等级啊。那么这个等级后来啊，形成了一个专门从事工商业活动的这样一个阶层啊，一个阶层，所以叫它骑士阶层啊。实际上呢啊，它是一个社会阶级了啊。那么这一个呢，骑士阶层它比元老贵族要低啊，要低，所以是它内部奴隶主内部的一种啊分化啊。后来这两个等级之间发生激烈的冲突和啊内斗啊内斗，一直到吴大维上台，两个等级才啊达成了妥协，才呢啊融合啊融合，这是他的一个阶级啊关系的变化。另外呢，就是在经济方面，由于大量的战争啊啊罗马获胜，所以征服了很多很多的地方，把这些被征服者都变成了奴隶，所以这个时候罗马共和国的奴隶制空前繁荣起来。这个繁荣就是首先是奴隶的数量大量的增加啊，大量增加，那么就用在了各个领域当中，生产领域是最主要的啊，其次呢就是用在了什么呢，家庭服务，甚至呢多的后来用在娱乐当中，比如说决斗士的兴起啊。所以关于这一块呢啊也是非常重要的啊，同学们呢要看教材掌握啊，教材掌握。但是进入后期呢，虽然他的奴隶制经济繁荣啊，阶级关系也发生变化，但是呢他也有一个重要的一个啊隐患，就是呢啊这些大的奴隶主他们出任总督拥兵自重之后，独裁开始出现啊，独裁出现啊，这种独裁出现呢导致了他们内部啊，比如说这个总督跟另一个总督啊都想来争夺最高的啊权力啊，所以呢矛盾啊斗争啊就出现了啊。其次呢，残酷的奴隶制的这种压迫也导致了大量奴隶的起来反抗啊，奴隶的反抗一浪接着一浪，也动摇了这个社会的稳定啊。比如说当时很有名的就是西西里奴隶起义，第一次第二次啊，这两次啊影响特别大啊。这样一来呀、啊、也引起了社会啊经济的这种分化啊，那么有一些公民在这种奴隶的起义斗争中经济破产，还有大奴隶主对啊经济的扩张导致中小的啊奴隶主的这种破产，还有呢普通的公民在这个过程中啊这个经济地位的下降，他们的啊破产，所以呢这样一种啊经济剧烈的变化，使得很多原来啊拥有一定的财产的这些意大利的公民，就罗马的公民，他们呢啊破产，沦为了债务奴隶，再次沦为债务奴隶啊。那么按照罗马的这样一个啊军事制度，就跟那个希腊啊很类似，就说只有公民才能当兵，所以这个士兵的地位大家注意哈，在古罗马和古希腊地位都是很高的，一般的啊这个什么没有自由身份的人他是不可以做啊士兵，就不能当兵的，那外邦人你不是公民你也没有资格当兵，所以只有公民才有。那么现在大量的公民呢、啊、被剥削啊破产失去了自由，他就没有资格当兵，没有资格当兵就是我们说的公民兵制度瓦解，那么怎么办呢，国家就会受到威胁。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一些有远见的奴隶主啊贵族就想来挽救他们的统治，挽救这个国家，就进行了改革，最有名的就是格拉古兄弟的改革格拉古兄弟的改革，这个是个重点，同学们看一下啊，先后两次，公元前134年和公元前124年啊，他们就是想通过给这些公民分配土地，防止这种土地兼并和贫富分化的严重，来挽救公民兵制度，但是是失败了啊，失败了啊，失败之后呢啊，有一个呢
啊，骑士阶层的贵族叫马略。啊，同学们看一下，马略也来进行改革，啊，改革最后呢，啊，就使得啊这些大奴隶主可以啊长期佣兵，可以长期佣兵，这样呢来啊这个维护军队的稳定。它的好处就是改变了它的军事征兵制度，也维护了它的军队的这样一种呢数量。但是不足不好的另一面呢，就是这些啊带兵的将领可以呢长期拥有啊军队，这些军队长期跟随他，他就可以利用军队起来了夺权，所以独裁就开始出现啊。第一个独裁叫苏拉独裁，哎，苏拉，关于苏拉这个人呢，同学们看书啊。了解，他比凯撒要早，在公元前82年啊就开始，一直到公元前79年啊，苏拉独裁啊，苏拉独裁呀 之后啊才出现了呢前三头政治，然后又是后三头政治。前三头政治就是出现了凯撒啊，还有呢啊这个庞培，还有呢就是克拉苏啊，这三头政治都来达成同协，就是互相夺权，这三个独裁者，最后凯撒获胜。凯撒独裁后来啊失败啊，凯撒去世啊，被斥之后呢转入了什么呢啊后三头。后三头呢就是凯撒的啊侄儿啊吴大维啊，吴大维啊，雷比达，还有安东尼啊，又叫安敦尼，这后三头，最后吴大维获胜。在这当中啊，他们之间怎么斗争的啊，当彼此有什么重大的事件啊，这些呢啊，同学们看书掌握。前三头政治又叫前三头同盟后三头同盟，这个是重点内容，同学们要清楚。最后啊，吴大维崛起获胜，他就称元首，于是我们说共和制就结束，就进入了帝制。那么帝制呢建立呢，我们说标志着罗马进入了帝国时期啊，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元首政治及早期帝国。帝国又分为早期和后期两个阶段啊。那么早期帝国啊，早期帝国呢一般是一到三世纪左右，鼎盛时期是一到二世纪。三世纪啊，就这个就公元前啊这个27年，确切的说来啊，到20世纪是它的鼎盛时期，然后3世纪之后逐渐衰退啊，到5世纪最后它就彻底的灭亡。所以它也分为前后两个阶段，我们可以分为叫早期罗马帝国或者后期罗马帝国。我们先看一下早期。早期呢就是吴大维开始称帝，进行独裁，建立元首政治啊，公元前27年，所以我们说这个时间段是啊罗马帝国开始的一个时间，大家注意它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吴大维啊，他是怎样确立他的元首政治的呢啊？那么吴大维啊啊，他没有直接称皇帝，因为他知道啊他的啊这个啊养父就是凯撒，因为啊有当皇帝的这种想法被蒙杀了，所以呢他就比较啊小心他没有直接称皇帝，他把他称为元首。什么叫元首？他说他是元老院的第一元老，元老之首，所以叫元首，就是这么来的。所以他并没有啊直接把自己叫皇帝，也没有废除元老院，也没有废除执政官这一系列的官职，就是说共和时代的这些官职在吴大维时期都保留了下来，基本上都保留下来，但是这些机构形同虚设啊，形同虚设，也就是说没有实际的意义，因为权力都操纵在吴大维一个人手里，而且很多的官职都由吴大维来担任所以呢我们说名义上他是元首政治，我们说实际上他是帝制，所以也就把这个时候叫做罗马帝国就开始了啊。那么啊，因为他保留了这些共和国的机构啊
元老贵族很感激他，所以呢给他授予奥古斯都的称号。奥古斯都就是神圣的、崇高的啊，这样一个意思。同学们呢看书啊，要掌握啊这方面的内容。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早期罗马帝国一些重要的情况。早期罗马帝国呢经历了一个全盛的时期，又叫鼎盛时期，就是一到二世纪。那么表现在哪些方面？主要它经历了三个王朝，大家要知道这三个王朝的大致的情况啊。第一个是克劳迪王朝，就吴大维之后啊，吴大维呢没有儿子啊，由他的女婿来继位，然后呢之后就经历了克劳迪王朝。然后呢克劳迪王朝结束之后呢就是弗拉维王朝啊。那么每个王朝的时间啊大家都要清楚啊，清楚。第三个王朝安敦尼王朝啊，克劳迪王朝、弗拉维王朝、安敦尼王朝，他们各自的这些主要的皇帝，他们大致的时间、重要的事件、经济的发展，这是同学们啊都应该要掌握的啊。总之在这个时候经济啊飞速发展啊，而且他们继续对外扩张，罗马的鼎盛又叫黄金时代。那么这个时候也出现了一种新的模式，叫利农制。利农制呢就是奴隶的地位有所什么呢上升，然后呢但是呢又不是完全的自由。所以这个利农啊预示着奴隶制的一种什么变化和崩溃，后来为他这个进入封建制啊奠定了基础。那么关于利农的最早的出现和他具体的情况呢，同学们看书掌握看书掌握，这里呢我们就不多说了。下面我们看一下在罗马帝国鼎盛的时候有一个重要的事件，就是基督教兴起来了。基督教就是在公元一世纪左右兴起，在哪里兴起的呢？巴勒斯坦地区，它还是由犹太人发明的。那么为什么他们要创立基督教所以这个背景同学们要掌握当时巴勒斯坦地区是个什么情况犹太人的处境如何那么创立起来之后，基督教他们不信罗马的神，罗马当时信多神，所以就遭到了罗马帝国的残酷的迫害。那么这个迫害的这个历史同学们要大致了解但是呢它顽强的发展起来那么这个与基督教本身的教义基督教的思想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同学们要了解基督教早期的时候它是一个什么样的教义，它与以前的宗教有什么不同总之呢它越迫害呢信仰的人越多，最后呢很多富有的人甚至上流的奴隶主都接受了基督教。所以基督教后来不得不被罗马统治者接受最后承认他合法于是基督教就开始进入发展阶段，时间是公元二世纪。合法呢是君士坦丁，当时的罗马帝国的皇帝，在313年发布了一个敕令，叫宽容敕令，也叫米兰敕令承认基督教合法那么这个米兰敕令或者是要宽容敕令具体的内容这里就不说了。同学们看一下我们的教材，我们的资料资料。基督教合法之后，基督教发展就更快了。最后在392年就正式把它树立为了国教基督教成了国教那它的发展就更快了更快了。在成为国教之后呢，基督教的教义它的思想也有了一些统一和变化这个呢同学们看一下我们的资料和教材了解一下那么到了三世纪的时候，罗马帝国就开始走向衰退，
就叫后期帝国，也是它危机出现的时候啊。那么在三世纪啊，为什么会出现衰退？首先是奴隶制出现了危机。奴隶制出现危机，就是由于它后期它的对外扩张停止了啊，它遭到了就说阻碍，停止了之后奴隶的来源就减少，奴隶啊来源减少啊，劳动力就减少，所以呢生产力就下降，直接的后果就是农业衰退、工商业衰退、城市衰退、商业萧条啊，这就是奴隶制危机。所以他们因为一切都建立在奴隶的基础上，没有了奴隶，奴隶或者少了，那么生产力就会受到严重的影响。其次呢就是政治斗争。到了后期的时候到了后期就是安敦尼王朝之后争夺皇位的斗争就激烈了互相之间呢发生这个混战，再加上这个时候日耳曼人开始呢进来，还有一些日耳曼人也当兵，然后呢成了雇佣军，他们掌握军权来干涉这个皇位的争夺，甚至也谋取皇位，所以这个政治危机此伏彼起，那国家就不得安宁。在这种情况下呢，人民受害，所以人民就不断的起来反抗，尤其是行省地区的人民反抗一浪接着一浪。那么具体有哪些反抗呢这里我就不多做，同学们看一下我们的教材在罗马帝国走向衰退的时候他外族有一个很厉害的民族叫日耳曼人，因为他还处在原始制的末期，就被罗马人称为蛮族，就野蛮的民族，因为文明程度比较低，所以日耳曼人就大规模的入侵那么为什么日耳曼人会大规模入侵？主要是由于民族大迁徙导致的什么是民族大迁徙这个呢我就不多说了，同学们看一下我们的材料和教材。就是呢有一支匈奴人从我们中国大家知道北方被打败之后呢，他们向 西迁移，来到日耳曼人的地方，然后跟日耳曼人又打，最后日耳曼人被匈奴人赶走，于是呢日耳曼人就来到罗马帝国境内聚居，于是就叫蛮族入侵那么在这种情况下罗马的统治者不得不进行改革这种改革呀，同学们注意一下罗马后期帝国出现危机的时候的改革比如说戴克里先他的统治他进行改革，什么实行四帝共治还有二帝共治等等等等最后把都城呢也迁了，君士坦丁又开始迁都，把都城从罗马迁到了现在的土耳其的伊斯坦布尔，当时取名叫君士坦丁堡但是都没有能够的挽救罗马帝国他们迁都改革都没有挽救最后呢在395年罗马的皇帝提奥多西一世干脆把这个帝国分成了两个部分，东罗马和西罗马这样就导致了帝国力量的分化。最后呢在476年日耳曼人入侵西罗马，就灭掉了西罗马帝国，东罗马帝国还存活了1000年左右，到1453年才被土耳其帝国灭掉我们这里说的罗马的文明的终结指的是西罗马帝国这就是呢整个罗马帝国大致的历史那么最后同学们还要了解一下古罗马的文化。古罗马的文化呢主要呢是在宗教、文学、哲学、史学、戏剧、自然科学还有罗马的法律这几个方面其中最重要的是罗马的法律罗马的法律另外呢就是它的自然科学罗马在文学艺术方面的成就远远低于古希腊的文明古希腊的文明，这个与他们的这种罗马的奴隶制度是有很大的关系具体的成就代表者代表的著述都要同学们看书去掌握
啊，为了帮助同学们复习呢，我们也给同学们布置了参考题啊、参考啊题，就是思考题和名词解释啊，希望同学们呢根据我们的这个试题呢啊去啊看书，便于大家啊掌握我们所啊学的内容啊。关于古罗马帝国的文明，我们就讲完了啊，我们休息一会儿。